欢迎回来。今年中国各地接连传出百姓签名按手印，要求当局释放法轮功学员事件，这让中共高层感到震惊。追查迫害法轮功国际组织表示，中国民众公开声援法轮功，正标志着全民反迫害的浪潮已经掀起。河北省泊头市富镇周关屯村法轮功学院王晓东，今年二月遭到国保抓捕判刑。当地全村300户人各派一名代表签名按手印，并加盖村委会公章，要求当局释放王晓东。国际大赦组织五月底呼吁国际敦促中共当局立即释放王晓东兄妹。针对案情进展，记者九号拨通泊头市富镇政府电话。我也不知道你跟上一级政府或者再上一级政府联系这个事儿吧，这个咱这还没有那个权利。你先问镇政府没有用。民众签名按手印的情节在河北省唐山市及正定县东安峰村同样上演，两地各有数百村民联合声援当地法轮功学员。中共迫害法轮功十多年来，通过各种方式形成了一种红色恐怖，中国民众啊一般都不敢吭声。可是现在呢，有这么多民众集体按手印，公开地起来反对啊，这就说明了中共长期以来建立的红色恐怖已经彻底崩溃了，这是标志着一个全民反迫害的大潮的掀起。据报道，中共政治局常委贾庆林7月12号到18号前往河北进行调研，期间他曾造访家乡泊头市。知情人透露，贾庆林此行的真正目的是秘密调查中国基层民众对法轮功的真实态度。我提醒啊，各界民众啊，正义人士在这个历史关键的时刻站出来，这个时候呢，维护法轮功学员的人权了。它不仅是对法轮功学员本身，其实是维护整个人类啊赖以生存的道德良知。有最新消息说，河北政法机构目前正展开对法轮功学员的大搜捕。8月7号晚上，石家庄法轮功学员杨英桥在躲避过程中不幸坠楼身亡。新唐人记者熊斌、丁宁采访报道。